好，术业有专攻，不过关于很多动物的习性呢，恐怕我们还是要再想一想。特别是木栅动物园要采取有奖征答的方式，只要你答对呢，可以拿贴纸，小朋友很喜欢。但是一听到题目，大家都傻眼，这个题目会不会太难了？比方说有两题，第一题是无尾熊的盲肠有多长，第二题是长颈鹿脖子上有几块骨头。越大的时候呢，它会可能爬出来，但是还是让它宝宝练习下面朝下。逛动物园可别走马看花，老师讲解动物习性，千万要听清楚。长颈鹿的脖子有几块骨头？你答得出来吗？答得出来就拿得到贴纸。它的脖子有几块骨头吗？15块。哎，真的不知道哎，会把我们考倒了。公布正确答案，长颈鹿的脖子有7块骨头。有民众抱怨带小朋友到动物园想拿贴纸，却因此备受挫折。木栅动物园发行的一系列贴纸要鼓励民众花脑筋了解动物，只是这问题真的有够难。无尾熊的盲肠特别长，我给你们猜看才对了。瞎打误撞蒙到了，拿到贴纸一张，大学生都要用猜的，更何况是小朋友。除了无尾熊的盲肠长度，还包括猫熊一天要睡几小时的问题。家长质疑这根本是要考倒小朋友。看板上可以有答案的问题来问他们，那其实有些问题也都是很简单。解说员强调，答案就在眼前，绝对不会为难民众。看电视长知识，下回逛动物园你也拿得到静电贴纸。中天新闻陈俊杰、侯清理台北采访报道。